觉醒来，现在温度只有9度，今天降温了。哎呀，现在这天气是反复无常啊。昨天还说当王爷在这个地方，不过睡得真香啊。我现在特别爱我这个小房车的这个睡眠，感觉比在家里睡都香啊。哎呀，看看外边，这一觉醒来，看着这外头这个蓝色的天，还有这金色的瓦，朋友们有没有感觉老北京四合院的那种感觉，或者是故宫里边睡觉的感觉？我现在就有这种感觉，因为昨天整个这么大的古城，我估计也就只有很少数的人在里边吧，我就是其中一个。晚上去上厕所，这个古城在这边的边只有一个厕所，我去，荒凉不说吧，没有人就算了吧，厕所居然还没有灯啊！哎呀，老崔之前去过那个荒村啊，然后还听过那种怪叫，然后本来昨天想把这个情景给大家拍拍，后来一想，越想越后怕是吧？一想整个这么大的城就我一个人，算了，也就没有把它给拍下来。不过那种氛围真诡异啊！哎，在这儿睡觉还不同于在荒野上，因为这儿上千间空房子，到夜里边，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感觉的，是吧，朋友们？不过其实一切都是人自己的感觉，习惯了就好了，对吧？所以说老崔又得表扬自己这个上下铺，就我这个床，一是1.8米几，哎呀，就特别，你看特别舒展，都伸展。第二个就是有很强的这个保温性，你看我盖的被子盖得很薄的，对吧？你看昨天晚上，这早上起来9度，昨天晚上我估计也就是3、4度，那温度很低的。昨天老崔，哎呀，在这坐着片儿，就趴在电脑上睡着了。然后后来这个电脑没电了，报警才把我吵醒啊。所以这安全感还是挺好的。我其实特别喜欢这个，就这种在床上躺着，然后钻着，然后用电脑干活。其实我不怎么喜欢坐在那儿用电脑，一个人一个习惯是吧？洗漱完毕，刮胡子。朋友们，看我现在窗户都没开，这都几点了？都9点多快10点了，现在气温还没升起来，外头非常冷，而且今天全天伴着强风，你看这树吹的。所以说，在这个温馨的小房车里是吧，并不影响咱生活。不开窗户，拉到窗帘，收拾咱内务。一会儿咱就喝上热咖啡，防止别刮破了，照着点是吧？老崔是个不怎么喜欢打扮的人，所以车里连个镜子也没有，也没有。本来想去外边反光镜上刮的，但是后来看外边这风这么冷，散伙吧。这手机也反光，也能当镜子用。从这里边就总结出个道理是吧？其实人生的满足很容易，什么都能将就，对吧？没有那么多说点。非常奢靡的生活它也是一天，你简简单单凑凑合合的也是一天。但只要你自己内心平和是吧？你高兴，这个高兴的本质是一样的。不能说你今天吃了龙虾了高兴，和人家吃咸菜小米粥的高兴就是2种高兴，不是，高兴是一种，但是成本不一样。成本高的人吃亏，对吧？成本低的人一生都高兴，成本高的人只能偶尔高兴。清洗完毕，老崔喜欢每天早晨的桌面都是干干净净的。来吧，
准备做老崔最爱的咖啡，倒入清水。这次多点水，因为那个老崔的那个茶水也没有了。老崔备的这一桶饮用水已经见底喽，没有喽。前几天老崔在山上捡的那个，这叫什么？朋友们，以后就当老崔的茶宠了。人家茶种都花成千上万，老崔的茶种捡的，但是我就特别喜欢它，特别好看，是不是？有钱难买人喜欢，是不是？以后你就跟着我吧，我们就每次喝茶形影不离了。点火哦，不管你身处野外还是身处他乡，没有人陪你不要紧，只要有火陪你。只要有火，你就有希望。好啦，这水也快开了，倒入咱香浓的咖啡。我们有时候就觉得，以前上学时候学的东西都没有用，其实也不能说没有用，是吧？但是绝对是有一部分没有用。那天我看小孩的课本，然后上面说的，乌鸦口渴了，聪明的乌鸦口渴了，是吧？然后要这个喝水。然后瓶子里边水够不着，是吧？乌鸦飞到小河边，然后捡了很多石头投到这瓶子里，后来乌鸦就喝上水了，很高兴。这里边有几个问题啊。好喽，水开喽，关火。这个乌鸦几次飞到河边？难道这个乌鸦是要喝这个瓶子里的纯净水吗？这是不可思议，是吧？这都谁出的这教材，是吧？这。而且，我老崔以前也做过实验，你真拿那个玻璃瓶弄上半瓶水，你往里搁小石头，石头搁满水也出不来，你喝不着水，因为石头是有缝隙的。哇，这个咖啡还没冲呢啊，又是满车的这个咖啡的香味儿。倒了有点满啊。呵，香浓的咖啡就此诞生。这次老崔学精了，不用钢叉了，找个签子搅搅就行了。这样的话还不用洗，多好！房车生活一切从简。道理也一样，不散要爱，要想它相爱，也值得往回看。没空。That's